呀，肩膀都背痛了。哎，又生一堆了。哎，过去不得。哎，你要搞快点，让抽绳子的我打电话，一会儿就来了。哎呀，叶子又要马儿跑啊，以后不要马儿吃草。少啊，你吃了30碗饭就够了。绳子嘛又要绑住的，还不管起。那不完了还不拦上去，好可惜嘛。就是。媳妇儿，你做啥子？我做好吃的。嗨，今天你晓得我饿了。大爸爸，你玩弄绳子哦。哦。这儿还弄哦，我还是别回家去。爹爹。我下去吧。我俩这个。大爸爸，你骗绳子啊？今天走路了，要不然。你看我，又开始这样站着看了你。上面还有堆这一堆那弄起等会儿来收。要的。哎呀，饭吃补给完了，昨天是还要落大雨来了。这怕不赢啊！这儿远了的嘛。让我上催眠去吧，晓得。你看那个给这龙奶盆儿，我煮了3包，就这龙奶盆儿。这儿有长分的很，是不是？等我吃了把你当啥？你那给完了嘛？记住，我带到一再吃不劲儿。对，嘴喷着山泥的那个。看喝豆浆那个碗了，给3就少了。哎呀，吃饱了太你就干活了。来，喝汤。这点汤来泡叶儿。来了。开始了。帮我说，今天这不是煮点汤煮了吗？想不到。等你吃呢，你要快吃完。我汤的好管。嗯。